接下来的题目，这看起来就是算波数，然后很简单，就带所谓的公式，一个叫做波长除以周期，一个叫做频率乘以波长。题目呢，每秒钟振动三次，告诉我什么？每秒振动三次，告诉我什么？告诉我波长、频率、周期、振幅还是什么？啊，你要想一下 ，OK。每秒振动三次是表示频率，叫三赫，波长是 0.5， 公式叫做频率乘以波长，所以就3乘以 0.2， 所以就每秒 0.6 公尺，就简单的带公式就算出来了。那重点是你要能够了解每秒振动三次是告诉我什么事情，告诉我什么事情，要理解 ，OK？ 好，同理可证。拉紧的弹簧，一端固定，抖一抖，然后呢，每分钟振动72次，这个在搞什么玩意儿？就是单位问题，因为我们的周期跟频率用的都是秒，一次要几秒，一秒有几次，那这里用的是分钟，所以你要做一个转换，要做个转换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就是要注意一下单位问题。来，可爱大帅哥。可爱大帅哥，31 12 31号 12 12，一分钟振动72次，就表示一秒振动1.2次，就表示频率是1.2，然后波长时波数是频率乘以波长，所以把它乘一乘，答案就是每秒12公分。不要12公分，就解决掉了，小事一桩。这一题倒过来，我有了波数，然后画了一个图，改问你的频率，基本上做法都是跟前面完全一样，但是未知数的位置不一样。刚才未知的是波数，现在未知的是频率。就是未知数的位置不一样，其他都一样。可爱大美女，大美女有13号吗？没有。没有13。大美女有9号吗？没有。9号又没有来，你们班真的缺一堆人。没有用。11。没。11。7 11。猪啊？五。5号，五号。五二，讲过了，跟刚才一样，公式一样，列式一样，未知数不一样。图示总共有3个坡，150公分，就表示一个坡50公分，坡长50公分。然后根据频率乘以波长等于波数，所以250等于不知道乘50，那个不知道叫做五。五赫就算出来了，这就是算波数的方法，简单的带公式，所以就请你把公式背起来，再根据题目的给的条件带到你的公式去算就可以了，就是我们的简单算波数的一些做法 ，OK。